大家好，今天呢，我们来到了这个 Cyber Crash and Bindang 的这个 Mutiara Damansara 的展示厅。我们借到了地表最强钢炮 A45S， 还有他的弟弟 A35。接下来呢，我们会去试驾这两辆车，然后看看这两辆车有什么差别。然后80000块的差价，是不是值得直接升级去 A45S？ Let's go。在我们身边两辆啊，都是这个 Edition One 的车型。你看这个外观啊，这样子看的话好像差不多。实际上你仔细看的话，你可以看到它的细节上面其实还是有一点点差异的。嗯，我觉得这个 A45 最明显的地方就是这个水箱护罩设计啊。它的这个水箱护罩设计啊，是源自这个 AMG GTR， 就是他们的大哥的一个直瀑式水箱护罩设计，这个被称为 Pan Americana 啦。那我觉得这个东西呢，就让它显得比这辆还要更加的凶悍了。另外我发现了那个轮圈的设计其实也是不一样，对，可是尺寸好像一样，对不对？对，两个都是19寸，这个是多辐式的一个轮圈啊，这个是5辐式，但是他们的这个轮胎尺寸就有点不一样了，这个是235/45，这个是245/45。第二个差别就是这个引擎，虽然两架都是 AMG， 两个都是 2.0 的涡轮增压引擎，可是有很大的差别哦。我的这一句是有这个签名的 ，One Man One Engine， 真正的 AMG 哦。我这个就普通一点啦，这个 2.0 的涡轮增压引擎啊，其实跟这个A250 是一样的，它的代号是 M260， 只是啊，这个 AMG 的工程师在这具引擎的硬件细节上面做出一点改正，例如说他们采用了这个电控的涡轮，然后它是双涡管涡轮，所以它的马力提升很大哦。这个最大马力302 HP， 峰值扭力400 Nm， 0-100只需要4.7秒。讲到强，当然是我这句强啊。这一句，首先这一句引擎哦，是在这个 AMG 的 Alpha Turbat 工厂用手工打造的，是工程师的心血来了。而我们马来西亚拿到的这个 A45 是 A45S， 也就是比较厉害的那个版本啊。它的最大马力达到了416 horsepower， 峰值扭力是高达500 Nm。那这一句引擎呢，它的代号为 M139。这个 M139 啊，它的内部其实也是有一些不同啊。首先它的这个 turbo 是不一样的，它采用了一个被称为双涡管涡轮的一个全新设计啦，然后有这个 turbo bearing， 让它这个涡轮转速更加的快。那同时呢 ，A45 还有这个 A45S 呢，它们在涡轮的增压值方面也是有所不同的。A45 是 1.98， 而这个 A45S 呢，只是提高到 2.18， 也因此让它的这个输出提高了那么多，突破400匹。而且我注意到的是，跟这两台车比啦，我看到的是这个引擎室哦，这一台 A45 还有这个，它多了一个拉杆，对，它其实是比较硬派的一个 setting。你以为这两车差的只是 engine 吗？其实它们的压箱也是不一样的哦。我这辆采用的是7速的双离合器变速箱，经过 AMG 部门的加强过后啊，它这个可以承受的马力跟扭力更大，所以它才可以搭配这个300匹的引擎啊。我跟那个比好像还是差一点。听起来好像很厉害这样，我的这个 AMG Speedship 也是双离合，可是多了一个档位，8速。8速意味着什么呢？它的这个齿轮比应该会比较密，而且在那个调教方面呢，应该会更加的猛烈一点。不是才一个压罢了吗？我这个去 remap 一下，我也是可以拿到接近400匹的马力的。我是看到外国有这个 case 啊，可是目前为止还没有突破400匹，而且 remap 到来也不少钱哦。重点是我的这个8速的双离合多了一个档位。硬件方面就不一样了咯，这个就是一个先天性的差异了咯。接下来的差异呢，就是他们的底盘、brake 还有这个 all-wheel drive 系统。其实两辆车都有这个 4MAGNET 系统。这个 A35 呢，它可以做到50/50的扭力分配，也就是说这辆车的循迹性会非常的好。而这一个 A45S 就更厉害了，它采用了这个 AMG 4MAGNET Plus 啊，多了一个 Plus， 比较厉害一点。那这个 4MAGNET Plus 呢，它就采用一个全新的这个后差速器的设计了。那这个 differential 就拥有这个 multi disc clutch 的设计，后轮每个都有一个 clutch， 也是透过这个 AMG torque control 的系统啊，能够做到选择性的将这个动力传到这个后轴的分配，以获取更好的这个牵引力。同时传说中的 drift mode 也是透过这个系统实现的。不止如此，这个 F45S 还安装了被称为 AMG Track Pace 的应用程序，它可以记录多达80多种的这个车辆数据和行驶数据。你可以记录你每次在赛道上的表现，包括详细的刹车啊、加速点和力度啊、赛道圈速等等，而且可以对比不同圈每一段的详细数据及画面。你也可以将你的赛道表现啊通过这个手机分享出去，而且哦，它还有这个 Ghost Mode，你可以和虚拟对手比赛，就好像真实版的赛车游戏这样享受这个竞技乐趣。重点是你还可以用这个 track pace 来准确的计算你多少秒破百，它就仿佛像是你的这个虚拟赛道工程师这样了。这个 brake 方面哦，
他们好像除了你那个是红色的鲍鱼，这个是银色的鲍鱼就没有差别了，是吗？哎，不止颜色不一样，它其实这个东西啊 size 都不一样啊。哦、首先，这个 A35 啊，它是沿用上一代的这个 A45 的整个刹车系统啦，所以它是用一个大四活塞前刹车卡钳配 350mm 的这个刹车盘，然后后面是 330mm 的刹车盘。不过呢，这个 A45 因为它是 S 版本的关系啦，所以它的这个大鲍鱼啊就来到了大六活塞的境界，比较大一点啊，哦、啊比较紧一点。然后它的这个刹车盘呢也是增大了 10mm， 是 360mm， 所以它这个 brake 啊就比较紧一点啦。原来是这样，可是看好像差不多哦。哎，红色比较凶啦，不要这样 ，OK 哦，你赢了。我发现到哦，这两辆车的 interior 其实看起来好像差不多，只是讲这个 F45S 它一些地方会比较 colorful 一点。对，它的 steering 不一样，多了一个 edition one 的字之后，它还有那个 color 的 screen， 这个是 C63。对对对，那个 control， 哇，那个很好用哦，可以切换驾驶模式，很硬啦，看起来，而且很有战斗格的感觉。因为这辆是为了赛道而生吗？不过其实哦，除了这些差异之外哦，还有一个地方是你忘记了的。他们除了 4MATIC 跟这个 brake 以外啊，他们的底盘其实也是有不一样，因为这辆车 A45S 它是为了赛道而生啊，所以它的底盘刚性做出了强化，它除了多了一些焊点之外啊，它还多了几条铁来支撑这个车体的刚性，而且这些铁的材质全部都是铝合金，轻高刚性，所以虽然这辆车的刚性高很多啊，可是啊它的这一个重量并不会比 A35 多很多。我刚才就有蹲下去看这辆车的这个底盘啊，它后面这边啊是真的是有两只很大只的这个，应该是那个铝合金啊，对，铝合金材质的、啊、然后它在那个 engine 前面啊下方也是有加另外加铁，然后车侧方面也是有加，都是为了这个刚性，所以它可以加铁的地方都加了铁，就是为了刚性。所以这个 S5 handling 是真的比 S5 好啦。对，刚才我看了，我是觉得这辆车是比较紧的。嘿嘿嘿，接下来最后一样，我们就来听他们 exhaust 的声音。这个 A35 AMG 啊，它采用的是双边单出的排气管设计。这个 A45S 呢，就是双边双出。我们先来听听看，这个 A45S 的声音怎样？那接下来就到这个。DD A35 了。哇，听起来我觉得这个 A45 性感很多哎，我很喜欢哦。是性感很多，可是你加速器会不会吵到你的邻居呢？对的，会。其实啊，在这一个深圳试驾之前呢、啊，我会纠结啊，这个8万块 A35 啊，还是 A45 好？因为国外已经有改装案例啊，只需要 remap 一下，这个 A35 马力也可以很高。这个多出来的这个8万块就好像不是很划算了。但是真的去驾了过后啊，这个 A45S 啊，其实它是真的值得那个价钱的。别的不要讲啦，可能你会讲这个 engine 可以 remap， 然后这一个车体刚性你可以去拉吧拉了，其实也是差不多。但是这个 engine 的潜能呢、啊，就是这个后期改装改不到的。这个M139 其实我觉得它还是有这个改装潜力的，因为国外已经有了。再来就是这个 4MATIC Plus 系统 ，4MATIC Plus 系统它可以把这一个前轮车的这一个扭力啊完全分配到后轮，让它实现 drift， 这个是 A35 怎样都改不到的。另外还有这个底盘的设计啊，还有这个变速箱啊 ，X-Speed 的 DCT 哦，这些都是你之后改不到的。所以这些你真的算起来的话，这个8万块其实还是值得的。但是你问我的话啦，我自己还是比较喜欢这个 A35 啦，因为比较均衡。A45S 给我太过硬派了，给我的话我追求实际啦，我会觉得 A35 给我用是 OK 了的，因为你要动力的还有，你要舒适性它也还 OK， 这个是我喜欢 A35 的地方啦。那我就从个玩车嘎机的角度去看，其实刚才Ivan讲的对，很多这些硬体方面啊，这个 A35 啊都是升级不到的，就算你 remap 也好啦，还有升级这个 brake kit 啦，加上你去做那些喇叭啊，然后改买这个 exhaust 也好啦，做到了多少钱？可能就已经超过80千。remap 都不少钱了。对 remap， 然后你还要做这个什么呢？那个大鲍鱼一 set six port 的嘞，是做多少钱呢？啊，你自己算看一下咯。对，而且这个 A45S 啊，它是 white body 的 ，A35 没有。还有我们有注意到，就是这个 A45， 因为它用25的轮胎，所以它其实它的那个前面那个 fender 是比较宽一点，比较帅一点。比较帅一点。所以不是讲你去换一个 Pan American 那个 view 啊，你再去做 remap 就可以变 S5。
所以他们还是有那个差别在的。不过如果给我选的话啦，我个人就比较喜欢这个 Asus OS， 因为加起来比较那种贴地的感觉啊。如果开去十磅的话，哇，这两个真的是爽。虽然讲这个 A 三十五开起来是会比较灵活一点啦，可是我还是比较喜欢 A 四十五这个特性，就是很咬地、很贴地，整个就是给到你信心十足的感觉。而且还是动力啊，一级棒。重点是那个排气声浪，嚯，好听到。如果你不介意那个相差100多匹的马力的话，你只要一个很帅的外观，还有比较可以的性能啊，其实 A 三十五够啊。嗯，那如果你要追求的是比较竞技感、驾驶感，然后你是会时常下track啊，去赛道玩玩的朋友们啊，那我个人就建议学我一样，选这个 Asus OS。另外哦，有一点要告诉大家的是啊，这个 Asus OS 啊，还有这个 A 三十五这个 Edition One 的版本啊，是限量引进马来西亚的，只有一批。如果你喜欢这两个 Edition One 啊，你就要快点下手啊。对，然后就是 Normal 版的，就没有那个比较帅的那个品了。OK 啊，今天我们的影片就到这里为止。在这里，我们要再一次谢谢这个 Cycle and Chris Bintang Butera Daman Sala 的展示厅，借这个 A 三十五跟 A 四十五 S 给我们试驾。而且我觉得他们这个展示厅还蛮漂亮的，是很有 feel， 很 class 的感觉。对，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期影片的全部内容。记得按赞、订阅、分享，还有多多 comment， 这样我们才有钱买这些车吗 ？OK 啦，拜拜。